每个特斯拉都一定会碰上的倒车刹车异响问题，每次倒车出现这个声音，听着都特别尴尬，跟个老破车一样。今天哈哈专门去售后服务中心问专业师傅，把有效解决方法分享给你，自己就能轻松处理，一个视频10秒钟教会你。首先点击车机左下角的小汽车，选择动态界面，减速模式切换为柔和，向下滑把停止模式切换为缓行，再找一个宽阔的道路，在后方没有车，保证安全的情况下，将速度提升到70码，再踩刹车，把速度降到20码。每次完成操作后需要间隔30秒，让刹车片冷却降温。按照以上的方法重复5到10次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倒车刹车异响的问题彻底消失了。倒车还有异响的车友，赶快上车去试一试吧！关注我，分享更多特斯拉小知识。